众所瞩目的新北年度盛事——闪耀新北1314跨河烟火，在2024年的最后一天，在淡水渔人码头、海关码头以及巴黎左岸公园绚烂登场。市长侯友宜率市府团队在淡水渔人码头主会场，跟市民一同欣赏精彩绝伦的烟火秀。 众所瞩目的新北年度盛事——闪耀新北1314跨河烟火，在2024年的最后一天，于淡水渔人码头、海关码头以及巴黎左岸公园绚烂登场。市长侯友宜率领市府团队在淡水渔人码头主会场与市民一同欣赏烟火秀。市长表示，烟火于20点25分演出，延续前2年释放13分14秒，结合全长920公尺的淡江大桥，象征一生一世就爱你的寓意，期盼以璀璨烟火迎向2025，也期待明年双北市壮运以及淡江大桥落成的双喜能够顺利圆满。新北市已经连续4年举办花河烟火闪耀新北，那明年是2025年，我们循着4年来，2025我们烟火的时间就是在8点25分，然后我们放的是13分14秒，就是一生一世。3、2、1，闪耀新北！市长侯友宜表示，市府连续4年以跨河烟火陪伴民众展望未来。2025年新的一年，新北将有2大盛事，除了今年的5月双北市壮运登场，另外一件事情就是淡江大桥即将在2025年底完工。落成后，不仅是让淡水、巴黎在地居民交通更加便捷，美丽的单塔不对称斜张桥伴随着淡水河美景，也将成为具指标性的新景点地标。然后920年是因为淡江大桥未来是台湾的地标，也是920米，全世界最大的不对称的斜张桥，最大的口径，所以我们就定为2025一生一世就爱你。新北1314跨河烟火秀今年设计以新北市为发想，从金色的夕阳美景到蓝色的海港故事，再到绿色的山林生机，最后以红色的多元文化代表着团结与愿望。随着音符的节奏，绽放出美丽绚烂的烟火画面。而跨河烟火秀不仅是要让民众一次拥有一整片天空的璀璨花火，更为了让每一个观众都能够感受到跨年夜的热情与欢庆，也是传递2025年对于未来的美好祝福。而现场民众嗨翻2024的最后一天，也迎接充满希望的2025年。记者许敦义淡水采访报道。